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。首先，这条财经快讯是：麦当劳一季度收入和同店销售额低于预期，净收益也低于预期。尽管忠诚度计划带来积极影响，但由于中东战争以及其他因素，国际市场同店销售额下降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礼来公司因减肥药 Zepbound 和糖尿病治疗药 Mounjaro 的强劲需求，调高全年收入预测20亿美元。尽管公司扩大了产能，但受限于供应量， Mounjaro 和 Zepbound 的大部分剂量在第二季度仍将限量供应。让我们关注美股周二因投资者预期美联储加息决定而暂停上涨。亚马逊 AMZN 财报将考验大科技股推动的进一步上涨前景。请看下面这条消息。美股周二盘前窄幅震荡，投资者在美联储利率决议前持观望态度。亚马逊业绩将考验大型科技股是否能继续推动反弹。接下来为您播报，华为一季度净利润增长 564% 至 196.5 亿元人民币，得益于数字智能化和碳减排推动营收增长。接下来，贝宝提高全年利润预期，受益于强劲的消费支出和削减成本措施，该公司正在努力通过精简运营和降低成本来提振投资者信心。此前其股票在去年纳斯达克表现不佳。接下来，受通胀担忧和就业市场前景低迷影响，4月消费者信心大幅下降，达到自2022年以来的最低水平。接下来这条消息，在线教育公司 Chegg 因免费人工智能工具的兴起抑制公司增长，其股票暴跌。人工智能浪潮为学生提供了可靠的免费产品体验，挑战了 Chegg 的付费订阅模式。自 ChatGPT 推出以来， Chegg 经历了连续5个季度的订阅者增长下降，预计这种趋势将持续到2024年。接下来为您播报，美股周二下跌，因劳工数据超预期强劲，投资者正等待美联储即将公布的利率决议和亚马逊 AMZN 财报。下一条资讯，尽管特斯拉获得中国审批推出自动驾驶辅助功能，分析师质疑其实际意义。特斯拉股价回落，有分析师认为此项收入预计有限。让我们关注 Stellantis 受供应限制影响，一季度销量和出货量较去年同期下降。尽管有25款新车将于今年上市，但投资者担忧库存积压和降价压力会损害利润。Stellantis 股价下跌 10%， 因收益下降 12%， 出货量下降 10%。 我们来看一下，礼来 LLY一季度 Mounjaro 销量未达华尔街共识预期，但其 GLP-1 产品包括 Zepbound 仍推动当季销售额同比增长 26%。 该公司将全年指引上调20亿美元至430亿美元，提振了股价，周二开盘时上涨超过 6%。 接下来这条消息，富国银行股东批准 CEO 薪酬上调至2900万美元，同时该银行加大了风险控制基础设施的投资，以解决2016年丑闻导致的监管制约和资产上限。下一条资讯，华纳兄弟探索公司股价周二下跌逾 9%。 此前，《华尔街日报》周一晚间报道称， NBC 环球公司正在为一项 NBA 转播权协议而努力，该协议可能将联赛从华纳兄弟的 TNT 网络中移除。请看下面这条消息，美国毒品管制局将把大麻重新归类为危险性较低的药物，承认大麻具有医疗用途且滥用可能性较低。此举将使大麻从2级毒品与海洛因和 LSD 相同变为3级毒品，与氯胺酮和一些合成类固醇相同。请看下面这条消息，全球最大资产管理公司贝莱德与沙特主权财富基金签署谅解备忘录，将在沙特建立一支多资产投资平台，平台将由沙特主权财富基金提供50亿美元资金支持。接下来为您播报，可口可乐首席执行官詹姆斯·昆西表示，通货膨胀压力正在减弱。他告诉雅虎财经，随着公司公布第一季度财报，我们的定价水平和投入通胀成本水平正在全年正常化。可口可乐报告收入为113亿美元，高于华尔街估计的109.6亿美元，每股收益为 0.72 美元，也超过了 0.70 美元的预期。最后为您播报的财经快讯是，美国司法部将大麻重新归类为危险性较低药物，导致大麻相关公司股价飙升。如果这项提议最终生效，
这将是对联邦大麻政策40年来的最大转变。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，我们6小时后见。